制作部落冲突的公司 Supercell 果然是创意无极限，这一次他们又推出了新的多人对战游戏 Brawl Stars。 游戏中有十几种不同的明星角色，有血多擅长近战的墨西哥摔跤手，攻击范围大又能补血的吉他手，或是火力强大的霰弹枪等等。游戏主打三对三的多人对决，每天都会有不同的游戏模式或是地图让玩家对战，好好熟悉这些地图，善用草丛隐身，把敌人打得措手不及吧。